今天说一个小两口在家就能干的小行业，这是三牛环保生物质颗粒机，各种烂木头、树枝、农作物秸秆等原料粉碎后放进去，就可以做出这种小颗粒棒。可别小看了这小玩意儿，它能够代替煤炭燃烧，清洁环保可再生，每吨能卖到1000多，市场供不应求。像这样的一条小型生产线，2个人在家就能干，1个月轻轻松松好几万，比出门打工强得多。